Let's go, 9-0-9-0.看得到？看不到这样。你干嘛？怎么了？是不是刚还没那个够？够了。对不起啊，我们来晚了，大家。我们来晚了，是因为你跟他解释吧。是因为我们看我这个满面春光的样子。你倒是满面春光了。我满面春光，我累得要命。你累？你确定是你累吗？我不累吗？你不累啊？我不累吗？对啊。啊啊啊！啊！我怎么不累了？我自己动不累吗？就这样动了一下而已。一下吗？没人动很久啊。滚！今天我健完身回来。他被我深深的迷住了，看到我的电话这么如此之大，自信满满。是你自己说的吗？我什么时候说的？你臆想。我掐红了。跟掐红，是你活该。今天这咋？我不知道。说的被你弄得精神正常了。我很那个，很累，很晕。我主要是很晕，刚刚我都站不稳。我也有点晕啊。看你就是用完不认人，我用完对啊，
没有用之前啊，亲亲亲亲，抱抱抱抱，用完之后，你谁啊？我这样吗？明明是你用完，不是别人。手在干嘛？不是我手你要管吗？我给你弄捏，行不行？我自己捏。我们打一架，我们刚刚已经打完一架了。啊，刚刚打架，你觉得是平局，谁胜谁负？你在问谁？你啊。神经，你问的问题很让人费解。叫四番老公，你叫一句，他们才相信。你叫一句啊，快点。我呀，叫不叫？叫不叫？叫不叫？不叫。快点，叫一句，快点，快点。老公。什么？老公。啊，好。看吧，我说吧，大家，对不对？还有发型。哎呀，痛！最近感觉，感觉怎么了？这个又回来了，长胖了最近。继续保持？不可能啊！我已经中午开始不吃饭。不可以啊！我觉得你现在刚刚好这种身材。不可能，这身材很好。No， 已经很瘦了。不要！你再说瘦成排骨了。我就喜欢排骨。骗！你自己不也是排骨吗？我现在不是了，你能不能依旧是排骨，排骨。今天黄春梅摸了都觉得哇靠，震惊到他了。你可以给我留点汤吗？可以留点汤吗？我喝喝汤。我这种只配喝汤，我只配喝汤。汤好美味，要是能尝到肉就更好了。自己来。我嘴唇可是不那个。